总喜欢在睡前玩手机的人，不用多久就可能会落下4个毛病。宋大妈今年53岁，退休后闲下来了，晚上总喜欢躺在床上刷手机，看看新闻，刷刷短视频，渐渐成了习惯。但最近一段时间，宋大妈发现自己总是睡不好。每晚关灯后，虽然刷手机让她觉得困意消退，但放下手机后却很难入睡，常常翻来覆去到深夜。不仅如此，宋大妈早上醒来时，眼睛总是干涩，时不时有些模糊，看东西都得眯着眼。偶尔她还觉得脖子酸痛，低头时间稍长一点就觉得不舒服。更让她烦恼的是，最近心情变得特别容易烦躁，家里人稍微说点什么，她就会莫名生气。宋大妈忍不住想问，是不是年纪大了，身体开始出问题了？她没有想到，这些身体上的不适可能跟她晚上睡前长时间玩手机有关系。睡前玩手机让大脑亢奋。很多人习惯在睡前躺在床上刷手机，觉得这是释放压力的方式，但其实你的大脑根本没有在放松，反而越玩越兴奋，这是因为手机屏幕发出的蓝光，它会直接刺激大脑。蓝光会抑制人体内一种叫褪黑素的激素分泌，褪黑素负责让我们感到困倦，帮助身体进入休息状态。如果褪黑素分泌不足，大脑就会误以为还不到该睡觉的时候，你就会越刷手机越精神，结果入睡时间被不断推迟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刷了几十分钟手机后，即使关掉手机，闭上眼睛，还是觉得自己精神抖擞，完全睡不着。你可能以为是心情太好或者没累到，其实大部分原因是蓝光对大脑的持续影响。睡眠专家已经多次研究证明，即便只玩几分钟手机，入睡时间都可能被推迟至少1小时。这段时间里，你的大脑还在处理手机带来的信息，根本没办法进入放松的状态。而且手机上的内容也会让你的大脑更加兴奋，无论是社交媒体的各种动态，还是短视频里不断刷新的内容，都会激发大脑的多巴胺分泌。这种快乐的刺激会让大脑处于一种亢奋的状态中，难以停下来。当你关上手机想要入睡时，大脑的兴奋还没有完全消退，反而会让你感到焦虑，因为你知道自己已经熬夜了，明天可能会很困，但又控制不住不玩手机的冲动。长此以往，不仅睡眠时间被压缩，睡眠质量也会受到严重影响，反而影响工作和学习。很多人可能觉得刷手机的时间已经成了生活的一部分，想戒掉很难。但是有很多方法可以改善的，比如睡前1小时把手机放远一些，避免躺在床上拿着手机刷屏，试着用其他方式来帮助放松，比如听音乐、阅读纸质书籍，或者做一些简单的冥想练习。在现代社会，手机已经是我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但为了健康，尤其是睡眠健康，学会适度使用手机非常重要。放下手机，让大脑真正得到休息，你的身体会感受到明显的改善。视力受损。很多人觉得晚上关了灯，躺在床上刷手机是一种很放松的习惯，但你可能没意识到，这样做对眼睛的伤害是非常大的。长时间盯着手机屏幕，干涩、酸胀、视力模糊这些问题可能很快就找上门来。在黑暗环境中，手机屏幕的亮度和周围环境的对比非常大，眼睛需要不断调节来适应这种明暗变化。这个过程让眼睛的睫状肌长时间处于紧张状态，久而久之，眼睛就会感到疲劳、干涩，甚至出现短暂的视力模糊。手机屏幕发出的蓝光也是伤害视力的重要因素之一，蓝光穿透力强，长期接触会对眼睛的视网膜产生刺激。研究显示，蓝光不仅让眼睛疲劳，还可能对视网膜细胞造成永久性损伤，甚至引发眼底病变。虽然短期内你可能没感到太大影响，但时间久了，眼睛的健康会一点点被消耗掉。很多人白天长时间对着电脑，晚上再对着手机，眼睛几乎没有休息的机会。现代人的眼部疲劳已经成为了一个常见问题，尤其是干眼症越来越多见。这些症状虽然一开始不严重，但长期下去，眼睛的保护机制被削弱，导致视力逐渐下降，严重时甚至需要治疗干预。很多人在刷手机时会不自觉地把屏幕靠得很近，特别是躺下的时候，这会增加眼睛的负担，让睫状肌持续紧张，诱发近视或加深近视度数。
养成好习惯，保持30厘米左右的距离，并且尽量不要长时间连续用眼，这样可以大大减少视力损伤的风险。眼睛是非常宝贵的器官，一旦视力受损，想要恢复就非常困难。保护眼睛从减少躺着刷手机开始，给它足够的休息时间，未来才不会为视力问题困扰。3. 颈椎压力山大。很多人晚上躺在床上玩手机，总觉得这是一天中最放松的时刻，身体放松了，但你的颈椎其实并没有在享受。相反，长时间低头刷手机，颈椎正承受巨大的压力，可能你现在感觉不到，但时间久了，脖子酸痛、僵硬甚至更严重的颈椎病都在慢慢找上你。人体的颈椎本来就是用来支撑头部重量的，而我们低头时，头部的重量对颈椎的压力成倍增加。如果你低头玩手机，颈椎承受的压力就越大，比如头部前倾60度，颈椎承受的重量就会增加到大约27公斤，差不多是5倍的负荷。大多数人躺着玩手机时，脖子会不自觉的弯曲，或者采用一种并不正确的姿势，比如歪头或者半躺。脖子处于这种不对称、扭曲的姿势下，长期下去，不仅会引发颈部不适，还可能导致颈椎错位，甚至加速颈椎退化。颈椎的问题不像眼睛那样容易察觉，很多人刚开始可能只会觉得脖子有点僵硬，偶尔酸痛，甚至用手揉揉按按就以为能缓解。但事实是，这些症状如果得不到重视和改善，可能会发展为慢性颈椎病。想要改善颈椎的状况，最直接的方法就是减少低头的时间。如果非要玩，可以尝试坐着或者站着玩手机，记得将手机举高，与眼睛保持平行，尽量减少低头的角度，让颈椎保持相对自然的状态。还有一个小技巧是，给自己设定一个提醒点，比如每隔20分钟提醒自己调整姿势，站起来活动一下，舒展脖子和肩膀。颈椎健康关系到整体的身体舒适感和长期健康，不容忽视。颈椎一旦出现问题，恢复起来非常缓慢，而且往往会带来更多不必要的麻烦。养成正确的用手机姿势，从今天开始给你的颈椎减压，它会感谢你。4. 长时间玩手机让你焦虑、易怒。晚上睡觉前刷手机的过程中，虽然短时间内能感受到一些快乐和满足，但长时间沉迷在社交媒体、游戏或短视频中，往往会让人感到焦虑、烦躁，甚至让情绪变得易怒。玩手机时，大脑会受到各种信息的强烈刺激，尤其是在短视频平台或社交媒体上，快速切换的内容让大脑不断分泌多巴胺，这种化学物质会让我们短暂的感到兴奋和愉悦。关上手机后，原本分泌的多巴胺一下子减少，大脑的兴奋感迅速下降，情绪容易因此变得不稳定。尤其是睡前刷手机时，这种情绪波动更加明显。当我们一边看着有趣的内容，一边知道自己应该早点休息时，这种矛盾感会让内心更焦虑。有时刷着刷着就发现已经过了该睡觉的时间，明明知道第二天还要早起，却还是忍不住继续看下去。这种对手机的依赖和无法自控的感觉，不仅让人内疚，还会让焦虑感加剧，恶性循环就这样开始了。长期玩手机还会影响我们的社交和情绪管理能力。频繁刷社交媒体，看别人的生活动态，很容易让人产生对比心理。时间久了，这种对比会让我们感到沮丧、失落，进而影响到日常情绪，甚至变得更加易怒。手机中的娱乐内容虽然能暂时缓解压力，但并不能真正解决情绪问题。相反，玩得越久，情绪上的波动可能越大。有时我们以为是放松，实际上是在用电子屏幕分散注意力，逃避现实中的问题。要想避免这些情绪上的负面影响，可以尝试减少睡前使用手机的时间，将手机放远一些，培养其他放松的习惯，比如听舒缓的音乐或者阅读纸质书籍。这些方式能帮助大脑慢慢平静下来，减少焦虑的产生。给自己设定一些规则，比如规定晚上几点之后不再使用手机，或者为自己安排一些更加健康的休闲方式，让情绪得到真正的放松。结语：总结来看，睡前玩手机已经成为很多人生活中的常态，然而它带来的健康隐患却不容忽视。从影响睡眠质量、损害视力，到给颈椎带来巨大压力，再到情绪上的焦虑和易怒，
手机使用的负面效应正在逐渐侵蚀我们的健康。蓝光刺激让大脑亢奋，导致入睡困难。不良姿势加剧颈椎负担，带来身体不适。长时间盯着屏幕让眼睛疲劳，视力受损。而刷社交媒体或短视频的娱乐内容，则容易引发情绪波动，诱发焦虑。短暂的娱乐换来的可能是长久的健康损害。为了避免这些问题的恶化，培养健康的生活习惯，合理安排休息时间，减少电子屏幕对身体和大脑的影响，才能真正保护好自己的健康。放下手机，给自己一个真正放松和恢复的夜晚，你的身体和心灵都会因此受益。